澳大利亚北部达尔文港附近的一片海滩上，这些招潮蟹正准备在退潮时开始音乐演出，他们的观众就是这只雌蟹。它的出现奠定了整场演出的基调。招潮蟹的一对螯大小悬殊，很像是音乐家将小提琴架在肩上。如此多的候选人，却只有一只雌蟹。这场竞争趋于白热化，小提琴手并未调好音准，而是挥弓相向，打了起来。获胜者回到自己的洞穴，用小螯来享用食物。另一只螯太大，不适合做这种细致的工作。这是另一种招潮蟹，螯要小得多。一只雌蟹被它的魅力所打动，不过它还没有做出决定。他会不会接受邀请到雄蟹的洞穴做客呢？但问题是，这种想法的不止他一个。马上就要涨潮了，时不我待。这只雄蟹不太走运，雌蟹更喜欢在外面，而不是在洞穴里完成交配。每一种招潮蟹都有自己独特的求偶舞步，它们的步伐和动作千差万别，就像我们的伦巴和华尔兹一样。